蛋香豆腐滑，營養豐富，暖身好喝。200g 長紹菜切塊，300g 滑豆腐切開30方塊。大火熱鑊，以下2湯匙油，油熱下2隻雞蛋，大火煎1分鐘，反一反，煎至蛋熟透約1分鐘。將蛋分成4份，5g 幼薑絲，半湯匙蝦皮，炒兩炒，500ml 滾水，奶白色嘅湯水，200g 紹菜塊，300g 滑豆腐，大火煮4分鐘。半茶匙鹽，1/4茶匙白胡椒粉，攪勻就做好啦。10g 青蔥粒就可以上桌啦。